OK，来，所以我还看到有很多个学生没有打开 camera 哦。OK 啊，所以就不要我 Q 你们出来啊。我还看到很多人哦。OK，来，所以呢，我们今天就进入新的一个部分，也就是女性的经期了啊。OK，所以呢，上一次呢，我们就是学到有关于到那一个spermatogenesis 跟 oogenesis 这一个东西嘛。OK，所以呢，在这里的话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的话，你们就是回去的时候不是回去啊，就是在家的时候，就是要复习一下啦这个部分啊，就是要复习一下这一个部分。好，所以呢，这里的话呢，你可以看一下，就是比方说sorry，比方说男性的那个 spermatogenesis，男性的 spermatogenesis 呢，它就是开始有 gonium，然后又有 spermatocyte，primary 什么 site，secondary 什么 site，然后过后就是 spermatids，lastly 就是 sperm，对啊，然后呢，oogenesis 也是一样，你看啊，oogenesis 的话，你看它就是一开始它会先从 primordial germ cell 咯，跟 spermatogenesis 一样。然后再来 oogoneum、onium 这一些，然后呢，过后它就是会有 primary oocyte，sperm 的话就是 primary spermatocyte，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名字其实是差不多一样的，OK，primary oocyte，然后又有 secondary oocyte，只不过呢，女生跟男生不一样的就是女生的 oogenesis 其实一早 before birth 它就已经开始了。before birth 它早就已经开始了的，OK，所以呢，它开始了呢，它就是会停在 prophase one，就是说你 before 女性发育之前，它会停在 prophase one，OK，然后呢，过后呢，女性发育的时候，它就是会 complete 它的 meiosis one 哦，然后呢，又再多一次停在 metaphase two，对吧？它就是说它分裂了变成 secondary oocyte，只不过它停在 metaphase two 啦，当然这一些 oocyte 呢，它四周围就是会被 follicle 包围着的。OK，它会被 follicle 包围着，所以呢，follicle 呢，它也是一样，它不会站着等着你，sorry，它是不会站着等着你的，它也是会慢慢的 develop 跟演变变成别的 follicle。比方说，你可以看到 primary follicle 就跟 primary oocyte 一起，secondary follicle 就会跟 secondary oocyte 一起，只是呢，这个 secondary follicles 呢，它会变成 Graafian follicles 哦它会变成 Graafian follicles 只是呢，这个 Graafian follicles 呢，它就是会开始 release estrogen 了它会 release estrogen 哦所以呢，这一个呢，你多多少少你们都要懂啦。女性她会停2次，OK，一次是 before 发育前，before 发育它就是会停在 prophase one，OK，发育了过后呢，它就是会停在 metaphase two，OK，然后呢，在接下来的话呢，只要它一碰到 sperm，OK，它就会 complete 它 meiosis two，你可以看到，once a sperm penetrate it，意思是说它要受精它 fertilization 的时候呢，它就会 complete meiosis two 咯。But before 它 fertilization 之前呢，我们的那个 Graafian follicles，它会优先粘在那个 ovary 的墙，ovary 的 surface 上面粘着了，然后它释放出 secondary oocyte 进去 fallopian tube，OK，所以女性就是会有那个排卵管是叫排卵管吗？女性就是会有那个 fallopian tube 这里需要哪里？女性就是会有 fallopian tube 这一个就是它的 ovary，所以呢 Graafian follicle 就是在里面哦，然后呢它会粘在 ovary 的 surface，然后释放出 secondary oocyte，所以呢此时此刻 secondary oocyte 就是在 fallopian tube 里面了，OK，然后呢如果精子有机会闯进 fallopian tube，然后跟
secondary oocyte 结合的时候呢，这时候 secondary oocyte 它就是会 complete 它的 meiosis two 咯，complete 它的 meiosis two，然后完完全全变成一个 ovum 啦，完完全全变成一个 ovum 啦。只是呢，这个 Graafian follicles 它的剩下的这个空壳呢，它就是会 develop 变成 corpus luteum 哦 ，OK， 然后再停留一段时间大概1个礼拜左右啦。所以如果它没有受精的话呢，这个 corpus luteum 就会 degenerate 掉咯，就是会被女性的身体的细胞吸收掉了。如果有受精的话呢，那个 corpus luteum 就会继续成长咯，然后呢 corpus luteum 它就会继续 secrete estrogen 跟 progesterone 至于这个2个激素它要拿来做什么呢？过后我们就会在 menstrual cycle 那边学到 ，OK 吗？好，所以就是这样所以呢，这里的话呢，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回去的时候记得复习啦，因为这个呢，其实真的是有一点点麻烦，它是真的是很复杂啦，所以最好呢，就是你可以定期去复习它咯，就比方说你看到那一个 polar body 的细节，其实考试可以麻烦到，就是问你最后那一个 secondary oocyte 变成 ovum 的时候，我们到底总共会有多少粒的 polar bodies？这一个是之前作业簿上面有出现的，所以答案就是3个。所以呢，这里的话呢，就是它所谓的细节，OK，所以你就是要读一下啦OK，所以呢Graafian follicles 粘在 ovary surface 上面，然后释放出 secondary oocyte 这个 process 就是叫做 ovulation 排卵OK，所以女生经期的时候，中间第14天那一边，她们就是会有排卵期的，所以这个就是所谓的排卵哦，对吗？排卵哦，就是 Graafian follicle 释放 secondary oocyte 进去 fallopian tube，好让 secondary oocyte 有机会碰到精子如果它碰到精子的话 ，fertilization 就会 take place，所以呢，它就会完完全全变成一个成熟的 ovum 或者是 egg cell 啦，OK 吗？所以就是这样而已啦。OK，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接下去哦。所以我还看到有蛮多个学生没有进来哦。48个有足足7个，好像有些的是去奖学金那边，我好像听讲他们早放哎。OK，所以我再继续哦。所以呢，我们再接下来就是说，接下来的话呢，就是这个就是它的习题咯，所以它就是类似这样问你们呐，RSTU，它就是类似这样问。所以呢，如果你讲 RSTU 的话呢，R 就是 Ugonium，OK，然后呢，它就是会变成然后 S 的话就是那个 primary oocyte，然后呢，接下来 T 的话就是可能就是 primary secondary oocyte 咯，U 的话就是 polar body 啦，U 的话就是 polar body 咯。为什么我们会讲 U 是 polar body 呢？因为 polar body哎呦，等一下为什么我会讲 U 是 polar body 呢？因为 polar body 通常都是会比较小个的，polar body 呢它会比较小个，所以呢比较小个的话，我们都是会优先把 U 当成是 polar body 啦，我们会优先把 U 当成是 polar body 咯，因为它比较小个，它会把所有的营养集中都送给 secondary oocyte，对吧？所以就是这样啦。然后呢，如果这个是上一次停留就是讲的部分哦，所以我就不讲那么多了啦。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就是进入那个 sperm 跟那个 Graafian secondary oocyte 的部分所以 sperm 的话呢，我们的精子其实是会有分为3个 parts，就是 head、midpiece 跟 tail 我们就是会有这3个 part。然后呢，head 呢，当然就是会有 contain nucleus Mid piece 呢就是 full of mitochondria，
to generate energy for the sperm to swim。当然 tail 就是让它移动了呀。然后呢 secondary oocyte 或者是我们可以称之为 immature 的 ovum 呀，还没有成熟的 ovum， 它其实就是一个大大个的细胞。OK， 因为女性身体上最大颗的细胞就是 ovum 呀，女性最大颗的身上最大颗的细胞就是 ovum。OK， 所以呢 ，it's a large cell that is surrounded by a gel-like substances and follicular cells。OK， 所以呢，这个 follicular cells will form the Graafian follicles 哦。OK 啊，所以这两个都是我们精子跟卵子的 structure 啦啊。OK， 只不过呢，如果你讲精子更加详细的话，这一个 slide 其实是 for your information 啊，就是让你们知道精子，如果我们 zoom in 的话，它到底会有什么东西咯。OK， 只不过呢，这一个在我们的新的 syllabus 里面，它没有这一个部分啊。这一个呢，其实是旧的 syllabus 哦。旧的话呢，它其实就是会有放出这一个精子里面的结构。OK 啊，所以呢，你可以看到精子的头跟中间呢，其实是很重要。OK，因为中间呢，就是会有那个线粒体给 mitochondria，就是 provide 它 energy for movement 啊。OK，然而它的头的话呢，它就是会有 nucleus 跟另外一个好像包青天、月亮这样的形状，我们叫 acrosome，它就是会分泌 enzyme 来 digest 那个 protective layers。哦，所以精子如何钻进去卵子呢？它其实就是依靠这个 acrosome 来突破卵子的保护膜了，对吗？来突破卵子的保护膜咯。啊，所以这个 sperm 它就是有这一些结构啦。所以这一个呢，就是你们可以就是有机会的话，你们就是再看看一下啦啊，哎，就看看一下咯。啊，所以这个就是 sperm 的 structure。OK， 它就是要有 mitochondria 哦。所以只是呢，考试有时候他会问你，我下列哪一个细胞 mitochondria 是最多的？OK，所以 sperm 是其中一个答案。所以 sperm 是有很多 mitochondria 的。OK，然后再接下来的话呢，当然就是我们的 muscle cell 咯。看我们的肌肉细胞整天一直移动的，所以我们就是需要大量的 ATP 嘛。所以 muscle cell 其实也是 mitochondria 很多的。OK，然后再多一个 extra 就是 liver cell 咯。呀，哦，我们的肝脏哦，肝脏的 liver cell 啊，其实 mitochondria 也是很多的。OK，不然的话，我们的肝脏如何怎样那么快的复原哦？对啊，哦，所以这就给你们3个例子哦。mitochondria 很多的，其实就是 sperm 呀、muscle cells，还有 liver cell，它们的那个 mitochondria 其实是很多的。OK，所以呢，除了那些以外，我们还有 ovum 啊，所以 ovum 其实就是很单调不了。OK，就是一个我们像跟我们的动物细胞啊一粒，然后里面有 nucleus，只不过呢，它外面就是会有保护膜啦。OK，所以精子呢，它要用那个 enzyme 来突破卵子的保护膜咯。就比方说这个 zona pellucida 啦，对吧？所以卵子就是有这一层厚厚的保护膜了。所以呢，很多只精子真着进去咯。第一次钻进去的话呢，你的 fertilization 就会达成了。OK，然后呢，它一有一只精子一钻进去的话呢，它立刻全部封杀其他的精子，就是说弄死它们呐。因为如果有一只精子呢成功进去的话呢，它的这一层外层就是会变硬掉，OK，然后呢就会杀死那一些不成功进去的精子咯。呀，所以我们就 undergo 受精了啊。所以这个其实就是 for your information only 啊。OK，所以这里的话我就不拖那么久了哦。OK，尤其是这个 Zona pellucida 完全就是课外的啊。OK，你其实是上了高三你才有机会碰到了啊。OK，所以呢，在接下来的话呢，这一个其实就是 spermatogenesis 跟 oogenesis 的 differences 咯。对啊，这个就是它的 differences 跟它的 similarities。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呢，你们就是读一下啊。OK，先读啊。所以它的 similarity 呢，其实就是 process of gametogenesis。
take place in the reproductive organs。OK 啊，所以两个都是会产生出性细胞的。抱歉。然后呢，再接下来的话呢，这一个的话，它 produce 出来的那个性细胞呢，它就是 haploid，它的 chromosome number 就是会减半的，所以呢，至于它的 differences 呢，你们就可以自己去读啦，OK， 自己去读啦，OK， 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再接下去哦，再接下去啊。所以呢，我们再接下去的话呢，就是这一个这个习题的话，我就不讨论了，所以你们可以就是自己去看一下啊。OK， 所以呢，今天我们就是会进入 menstrual cycle 哦，所以正题来了 menstrual cycle，所以这一个呢，就是我们就是男生跟女生呢，你们就是尤其是你们你们都有 potentially 就是成为父亲跟母亲啦，所以呢，尤其是妈妈，OK 母亲他们呢其实生孩子的时候，就是不是就是就是还没有停经前所以呢，他们其实就是大概每一个月啦，他们都是会经历一次的经期，OK 所以这个经期呢，其实就是重复性的，approximately 就是大概28天哦。大概就是28天了。当然，他们也是会有停经啦，可是停经呢，通常都是40-50岁了。OK，只是呢，in between 的话呢，他们几乎每一个月都是会 experience 这一个经期所以呢，就是未来的爸爸就是需要去懂你们的那个老婆他们的这一个阶段多多少少你们也要懂一些些啦不要讲不关我的事，我完全不想要知道，不是这样OK，所以呢，这一个呢，menstrual cycle，女性就是一定要有 menstrual cycle，它才可以有那个 ovulation 它才会有这个所谓的 ovulation 才会有卵子跑出来。OK，所以呢，在这一个部分呢，我们就是要学到 menstrual cycle 到底是做什么呢？OK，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所以呢，这个 menstrual cycle 呢，就是刚才有跟你们讲咯，它 approximately 大概是28天，可是因人而异，有些人超过28天，有些人少过28天。其实28天的这一个数据呢，其实就是一个平均数来的。OK，所以呢，如果你们在考试里面的话呢，你们就是必须要写28天28天所以呢，在 menstrual cycle 里面呢，女性呢，她第一个阶段，她在这里面她其实就是会有production of a secondary oocyte，就是说她有没有受精都好，每一个经期呢，它都是会 produce secondary oocyte 的。然后呢，再加上就是 thickening of the endometrial wall，就是说他们的子宫它就是会把它变厚去。menstrual cycle 主要的呢就是有2样，一就是要产生出 secondary oocyte，二呢就是它要 thickening of endometrial wall，所以 thickening of endometrial wall 呢就是要加厚女性的子宫咯，因为 baby 呢那一个你的胚胎就是会种进子宫壁里面的，所以呢它必须要加厚它，OK， 有没有受精都好，它们都是一直重复的进行这一个 cycle。所以呢，你可以看到menstruation 到底是什么意思呢 ？OK， 所以 menstrual cycle 我们其实是叫做经期。OK，menstruation 呢其实就是那一个我觉得怎样讲来月经所以 menstrual cycle 呢我们就是叫经期咯。OK，menstruation 呢就是来月经就是女性呢就是她如果有不小心漏出那些血水所以这一个其实是叫做 menstruation 它就是 menstruation， 就是说大概是经期的前5天，1到5天那边他们是会排放出那些血水所以你可以看到the endometrium becomes soft。thick and rich with blood vessel to prepare the endometrium for embryo
implantation。OK， 因为这个经期呢，其实它的最终目的就是有2样，一就是 thickening endometrium wall， 二呢就是释放出 secondary oocyte 咯。只不过呢，如果没有 fertilization 的话呢，这个 secondary oocyte 最后它会死掉，然后呢 endometrium wall 会怎样呢？所以 after 28天，它就是会崩，就是崩塌到完全部。对吧？你可以看到这一句哦 ，If fertilization does not take place, the secondary oocyte will die 咯。啊，然后呢 ，endometrium wall will shed, lead to bleeding, known as menstruation。所以呢，女性她 discharge 出那一些血水啊，其实这一个就是你的子宫壁来的，OK 吧？因为每一个 cycle 呢，到最后的时候，它的 hormone 就是会没有掉，突然间没有掉。所以呢，没有掉那一个 hormone 的话，它就 maintain 不到它的子宫壁哦。所以这个子宫壁呢，它就是会 shed 哦，啊，就是会 shed 哦，凋谢到完全不了，掉下来咯，啊，所以掉下来了，你就是会排放出那些血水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一个其实就是一个 recycle 来的，哦，一直重复的，一直持续到女性停经为止，啊。所以呢，来月经的时候排出的血水呢，其实就是因为那个子宫壁没有 hormone maintain 它，所以呢，它就是会 shed 啊，好，所以出血了啊。OK，所以这个是叫做 menstruation，所以请你们记得哦，menstruation 就是出血啊。OK，menstrual cycle 是指这整个经期咯，呀，所以不要 confuse 啊。OK，所以你们必须要懂得这2个字哦，menstruation 跟 menstrual cycle 的不同哦。OK，menstrual cycle 就是指这整个 process 啊，指这整个经期，menstruation 就是出血，对吧？好，所以就是这样啊。然后呢，在接下来的话呢，其实我们 menstrual cycle 里面就是有这4个 hormone，啊，所以在我们 chapter 12那一边，尤其是那一个coordination and response 啊，尤其是那个 pituitary gland，我们的 endocrine system 哦，所以呢 pituitary gland 的话，它会释放出2个主角，一个就是 FSH，另外一个就是 LH，所以请你们会就是最好就是会 spelling 它的那个字哦，follicle stimulating hormone、luteinizing hormone 这2个。然后又另外2个呢，其实是来自于 ovary，只不过 be specific estrogen 就是 secreted by follicle cells。你看，就是你们的那个 secondary follicles 啊，primary follicles 啊，Graafian follicles 啊，这些 follicles 它会 secrete estrogen，可是呢，全部都是在 ovary 里面。为什么我们在 coordination and response 就是讲 ovary 它会释放出 estrogen 跟 progesterone，可是呢，如果详细的话，其实是 follicle cell secrete 的然后呢，progesterone 的话就是 corpus luteum 咯，progesterone 就是 corpus luteum secrete 的。OK，当然它的 function 你也不可以漏掉了。function 的话，你多少你也要懂。function 你多少你们都要懂哦。为什么呢？比如说 follicle stimulating hormone 的话，它的 function 就是要 stimulate growth of follicles 哦。OK 吗？它就是要 stimulate growth of follicles 啊。所以 follicles 一有的话呢，我们就可以 secrete estrogen 啊。你看它拎来拎去的所以呢，第一，我们先 FSH 跑出来，所以 FSH 它就是要刺激到 follicles growth 嘛。OK，如果你有 follicle 小的话呢，它就可以 secrete estrogen 哦。所以 estrogen 要拿来做什么呢？它就是要拿来 repairs and stimulate the thickening of the endometrium。因为为什么它要修复呢？因为女性前5天她会 discharge 那些血水哦，所以其实女性就是在受伤着的。你们的那个子宫壁其实你们是在受伤着，所以呢，受伤的话还要怎样复原哦？所以呢，我们就是需要到 estrogen 来 repair 它咯。所以经期就是这样然后 repair 好了又在受伤，然后又在 repair 好了又在受伤，就是这样了，一直重复的这样下去了。OK，所以你一 repair 好了你的 endometrium 过后呢，它就是会刺激
release of LH，OK 啊 ，LH 就是 luteinizing hormone，所以第三个出来的呢，你看呢 luteinizing hormone，啊，第一 FSH，二就是 leads to estrogen，所以 estrogen 呢还有 stimulate luteinizing hormone 哦，所以呢 luteinizing hormone 它的 function 要做什么呢？啊，它就开始 stimulate ovulation 了。啊，因为通常呢，LH 它大多数都是会靠近第14天了，就是女性排卵期，啊，就是女性她还没有排卵之前呢，你会看到 LH 会突然间缩起来的，因为 LH 就是要 stimulate ovulation 跟 formation of corpus luteum， 对吧？哦，它要刺激 ovulation 哦，刺激排卵，然后呢又要造成 formation of the corpus luteum。呀、after that 我们有 corpus luteum 了，然后做什么呢？所以 corpus luteum 就会 secrete progesterone， 呀、corpus luteum 就会 secrete progesterone， 所以你可以看到有1、2、3、4的排列了。所以 progesterone 要做什么呢？它要继续弄你的子宫壁变更厚，然后 fold 就是说就是折在一起呀，折在一起。所以呢，又要弄到你的子宫壁 rich in blood vessels for the preparation to prepare for the implantation of embryo 咯。呀，所以此时此刻呢，progesterone 它就是会 inhibit FSH 跟 LH，OK 啊，它就是会 stop the release of FSH and LH to prevent follicle growth and ovulation。就是说，女性为什么她每一次她只有一个卵子不了？因为到最后 progesterone 它会 inhibit 这两个，所以避免 FSH 跟 LH 再制造出 extra 的 egg cell。OK 吗？好，重复的一次哦 ，progesterone 它其实就是会 inhibit FSH 跟 LH， 导致呢我们女性每一个经期它大概就只能出一次的卵子罢了，就是这样的原因啦。因为 FSH 跟 LH 被 inhibit 掉呀，所以它就是要 make sure 每一轮的 menstrual cycle 它只有一个卵子罢了咯。OK 吗？所以就是会有1、2、3、4的排法啦。所以你会先从 FSH 开始，然后再接下去 estrogen， 然后再接下去 LH， 再接下去 progesterone 啊，所以你可以1、2、3、4来排列咯。好，过后呢，如果我解释更加详细的那个 menstrual cycle 的话，至少你们可以看得懂啊。所以排列你可以自己排列啊。所以 FSH 就是第一，然后第二就是 estrogen， 第三就是 LH， 然后第四就是 progesterone。呀，好，所以我们就是会有一个 short form FOLP 啦，呀，FOLP 咯，好，呀，FOLP 啦，OK，所以这个就是它的排列啊，可以吗？呀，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继续就是比较深入一点啊，OK，我就深入一点解释啦。只是今天我们应该是解释不完啊，所以我就尽量解释一些东西咯。啊，所以刚才我就是有讲到这一个4个 hormone 它的排列，只是呢在这里你不要看到这一个了你就软掉了，不是，你其实是它这一个呢，它其实是没有什么会出 SA 的，啊，所以请你们放心，它其实是不会出 SA 的。如果它出 SA 的话呢，整个马来西亚就会死很多人，对吧？其实这一个是很难去背。OK，你呢？你最好的呢，就是跟着我的那个排列咯，FOLH FOLP 来去背它的那个 sequence 啊，FOLP，OK，所以呢，menstrual cycle 如果你看一下它的 graph 的话，哎，为什么我一直跑这个东西出来的？这样啊，哦，所以你可以看一下这个 graph 哦，所以我们 menstrual cycle 呢，其实有28天。OK，好，有28天，所以呢，你可以看到一开始是 FSH 比较高的FSH，所以我们有 FSH 了，它就是会刺激到 estrogen，所以 estrogen 就是第二个咯。OK，然后再接下来呢，estrogen 呢，它就是会刺激到 LH，lastly 呢，
第4个就是 progesterone， 所以我才来跟你们讲FOLP 就是这样记下去。看到，所以呢 LH 的话，它大概就是会接近女性的排卵期，看到吗？第14天。因为 LH 呢，它就是会 stimulate ovulation 的ovulation 排卵排卵呢，其实就是在经期的大概第14天，所以考试其实也是很喜欢问你的，它不单是会问我们 menstrual cycle 到底会有多少天，就是28天，然后呢，它其实也是会问什么时候会有 ovulation 排卵期呢，平均我们就是会在第14天就是中间那边所以呢，你可以看到 LH 突然间缩起来的话呢，其实意味着我们的排卵期接近了，所以 LH 一起来的话呢，它其实就是会 signal ovulation 差不多要到了，所以这一个就是它的那个方法啦辨认它的方法咯，然后至于你讲 estrogen 的话呢，它就是会2座山你看它的那个 graph 其实是很容易背的因为其实之前的 SBM 呢，它也有给你们一个 graph， 然后呢要你去辨认得出这一个 graph 它是什么 hormone， 这个 graph 会是什么 hormone， 所以呢我们要怎样辨认呢？其实很容易，在第14天突然间缩起来的就是 LH， 最后缩起来呢就是 progesterone。有2座山的话呢，2座山的就是 estrogen， 看它同时2座山，你看 estrogen 在差不多接近第14天突然间缩起来，后面的话呢又在突然间缩起来一点，然后另外一个当然就是 FSH 了，所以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背咯，因为这一个考试尤其是 SBM 曾经出过，其实他给你们一个 graph 了，然后要你去认哪一个 graph 是什么 hormone， 所以你就用这样的方式啦。LH 靠近第14天 ，OK， 然后呢 progesterone 就是后面的时候突然间竖起来 ，estrogen 2座山 ，OK，FSH 我就没有方法背啦，FSH 就是剩下咯，所以就是这样或者是呢，如果 FSH 你要背的话，就是说第一个最高的 hormone 一开始最高的 hormone 就是 FSH 一开始最高的你要背的话就这样背啦，所以这一个呢，其实这一个解释在你们课本里面，它其实就是有解释很多东西啦。所以比方说，你可以看到 Day 5的话呢，其实我们都懂女性的经期1到5天，它都是会排血出血它就是会出血所以你可以看到呢，就是说 before menstrual cycle begins， 就是说从上一届的 menstrual cycle 接下来的然后呢，它的 level of hormone is low 所以它第2个 cycle 的时候它的 hormone 呢其实都是会处于很低，然后呢 cause thickened endometrium to shed and menstruation will begin。所以呢，为什么女性会排出血水呢？就是因为她一开始的时候，她的 hormone 都很低，所以呢，没有 hormone 来支撑她的这个 endometrium， 导致她的 endometrium 全部都崩塌了所以就出血了。OK， 出血了过后呢，它会怎样呢？出血了过后 ，menstrual cycle 就是会 begin when the hypothalamus release gonadotropin releasing hormone， 就是说我们的 hypothalamus 呢，它就是会 release 这个 GnRH 你现在要开始新的一轮的经期，就是这样的意思女性当她一出血的时候呢，我们的 hypothalamus 就是会 start order 女性的那个性器官，立刻我要你们那个新的经期现在就要开始了所以呢 GnRH 它就是会 stimulate pituitary gland to release 第一个 FSH 第一个 FSH 所以呢它就是会 release follicle stimulating hormone and 少量的 luteinizing hormone 这时候呢 LH 其实是很少量罢了所以我们可以 ignore 掉它我们可以 ignore 掉它。我们的主角呢一开始是 FSH
啊，所以呢，FSH 还要做什么呢？它就是要 stimulate follicle growth。呀，所以一开始呢，你就会看到我们的 follicles 已经开始 develop 了。follicles 开始 develop 了。然后呢，follicles 小过后，它要做什么呢？follicles FSH 要 stimulate follicles 出来哦。所以呢，有了 follicles，那个 follicles 要拿来做什么？所以 follicles 就是会 secrete estrogen。follicle 就会 secrete estrogen 哦。所以呢，estrogen 呢就用来修复女性的子宫啦。因为女性出血了嘛，出血 means that 她们就是受伤着，所以呢，她要修复它 ，repair 它。因为你新的一轮的经期的话呢，我又要重新就是重新把你的子宫变厚嘛，所以呢，estrogen 呢就是先修复它咯。修复了呢，然后呢，它又在刺激 LH 的释放了。你可以看到它会 stimulate FSH and LH 的 release。所以在这一个 growth 里面呢，在这一个 curve 里面的话呢，你可以看到 follicles 它会 secrete estrogen。所以 estrogen 一高的话呢，LH 也会跟着高，因为它刺激到它。它会刺激它。所以呢，LH 一起来了你的 ovulation 就会来了。LH 一高过的 ovulation 就会出来。所以呢，你可以看到 low level of estrogen inhibit the release of SHH and LH via negative feedback mechanism 啦，然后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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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ich in turn prevent the growth of new follicles 哦。所以其实呢，这一些呢都是他们的 precaution step 啦。我只能跟你们讲，这一些呢其实就是主要的目的就是要 make sure 女性就只有一个卵子。每一个经期呢，它就是会 make sure 女性只有一个卵子出来。它就是要 make sure 这样啦。OK 所以今天我应该是讲解不完了啦，所以我们可能就是下个礼拜再来讲解啦，因为已经38分了，对吧？所以不要忘记哦，我们今天明天就是会有评测哦，所以就记得早一点进来。然后呢，再准备你一张 test pack 或者是 full scat paper，因为你们有4卷2需要写在 full scat paper，然后交来给我。所以明天是 Google Meet 不要进 Zoom 进 Google Meet。Google Meet OK，所以我会再提醒你们多一次，对吧？所以今天就这样了。OK，所以呢，你们今天就先看一下这一个 menstrual cycle 因为我再讲下去的话，其实就是会更加多了可能那个 memory 不够了所以你们就 make sure 你就是上面的你还要复习哦make sure 上面的再复习不要放掉，你放掉的话，你其实是很容易忘掉的明天考第几课？哇，第6跟第12，第6跟第12 ，Chapter 6 and Chapter 12好，所以我会在你们的 group 那边再提醒你们多一次。Form 4 Chapter 6跟 Chapter 12OK，所以就这样今天OK，所以没有问题的话，我们今天就这样，所以你们准备下一堂课喽。OK 啦，所以我就退出了3、2。